out the gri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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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his for my kid, kid, kid. Yeah, grid, yeah, grid, this for yeah, my kid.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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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ah. Lamborghini hot, famous by the grip. This is how it is. Yeah, these niggas fake. No, we can't relate. Lamborghini. Hey, Juice, everyone, to Digital 5. I 还是看不到我吗？哎，对，就是很喜欢这个毯子，这个毯子录什么都很方便。那么我们就待会儿再说别的吧。这个面好吃太多了，超好吃。又甜又糯，我吃完饭过来再吃一顿。对的，你在弟弟那去追求的。看我的巷子口。中午因为没吃爽，晚上又来吃这个统称的，这个也是他们的特色。大便一二，大便活人。其实 vlog 就是随便干嘛都一直录，就听，捡起来其实也不少。这都是电吗？阿姨，您的鞋挺好看。鞋好。对。白色的，买给我老公的，鞋大鞋小。嗯，这个很流行的。嘿，这是我们 22.5。那今天刚剪完头发，你们觉得怎么样？有没有唱首歌吧？终于到达。这个是 Levi's。哇哦，Dress的裤子好像对我来说偏大一点吧，这个大小应该刚好。哦，这条我已经有过了。明显不太行，这个是一以贯之的可以。
感冒的，鼻子塞，嘴烂，好难受。开单不客满，大家就是都说快没了嘛。然后他发了一些这个产品的最后一季秀场的产品这些东西吧。这个帅了，6600，哇，这个价格真可以啊！最后选了半天，就选了这些。虽然没有什么新鲜感，然后他还给了一定的折扣。然后闲来无事就录个开箱视频吧。是这个沉浸式开箱，从这儿打开，然后呢是这些票据啊什么的，拿出来，然后就可以看到的是，当当当当，这样的，它秀款有拿这款箱子，但这个的颜色好像稍微有点区别。然后再来看一下这里的箱子，打开呢，它就是，又得这边。它看起来是木头的，因为如果是木头就会太重。然后就是这个造型嘛，打开就是这样的了。它还有个肩带，蓝色的肩带，但实际上这个肩带就基本用不到，因为肩带一用拉到最长长度，哪怕挎在身上也效果一般吧。然后实用性呢，我觉得还行吧，能放几件衣服呢，这样 CC， 哇，这就4件衣服，也就是说你外出也就一套穿搭，两套穿搭顶多，没我想到那么难拿，但这个也就是极限了，因为没轮嘛，谁现在拿硬拎着这个箱子，对吧？简单的开箱就是这样了，待会儿再录点别的什么吧。我太喜欢这个毯子了，这个毯子有了之后，就是录什么都很方便。然后还有个星星 ，I'm back。Couple of drinks, couple of girls, couple of trips, couple of bags. I got my foot on the gas. I get the money and dash. You know what's funny to pass? Why is you doubling back? Open your mind, turn on the vibe, and get off the internet. Leave it behind, say your goodbye, move it along. Light up the spliff. I wear my heart on my wrist. I push the start of my whip. I got a garden and it's lit. I play my part and I dip. Pour me the Henny and fill it up.For me, I really don't give a fuck. Rich me like an ATM. 好吧，那么我们就待会儿再说别的吧。Okay. 文艺复兴15年前的潮人怎么穿？
baby mama yelling in my ear. Honestly, a lot is going on. Only thing is, I don't really care. People wonder how I keep a smile. Tell them it's 'cause I don't give a fuck. I've been in my slippers for a while. Even though my haters show me love, yeah. I just wish them well, though. Hope you get it. 最后选了这个，还有这个，去 Rick Owens 逛逛，这边现在基本没什么人。这条裤子 The Soloist， 生活一点，我觉得后面就是就好看了，就这样的，对，要么稍微紧一点，往后一点。Tell my truth, got no shame. I don't really need no gold chain. Niggas get hung by the young chain. All that pain get lost in a photo. Folks these days only care about logos. Folks these days just try and get love. Lose your light to a vibe or persona. Sip my drink, smoke my herb. Make mistakes, I live, I learn. You get your shine, I'll get my turn. What's mine is mine, that shit I earn. Seen those days when the sun don't come. Late shot dog, let's smoke this blunt. Fuck all that, gotta get my life, shine till I become light. Is it all about love? Is it all about drugs? Is it all about love? 是的，我昨天是听那个巴黎世家的人说，他说今天只到八点。啊，他们每个店不一样，每个店不一样。他们那种估计也是，就是业绩好了就是。锁定目标。这双鞋的挺感兴趣，冲冲冲！说是蜈蚣，然后我主要觉得它挺亮的，然后这个有黄色的黄铜点缀。这个有点像舞狮骷髅，我第一次穿到的时候感觉，哎，怎么很像舞狮一样的。然后对，是这个品牌。 OK， 这个搭配这个这两件衣服呢，我觉得哎还都还蛮不错的。这条裤子应该挺夸张的，但穿着其实也还好，尤其是这个白色，然后稍微调节调紧一点，它也可以穿插到
后面的这个孔里面。其次呢就是这个了，今年的不同就是它在里面把这个面料换了一下，你看这个就挺反光，然后正反都能穿，我就觉得哎还不错。哎呀，防水胎当然也是很重的。重点来了，这是我目前为止可以说是最喜欢的一件 RO 单品吧。它非常的基础，但是它的面料不太一样，全部是小羊皮的。这条裤子超级喜欢。That you come through, yeah. She told me that she tryna save her. Coming from Milwaukee, she gon' make her way, yeah. Said she living single, she don't need no failure. If we keep it honest, we don't need a label. Love is everything and everything is love, yeah. Why the pressure when you focus, then you young, yeah. But I'm hoping that one day it could be something.She deserve 100 and these niggas give her nothing. Chicago diner, order what you want, ayy. Looking like you could be on the runway. You gon' wanna love somebody someday. Cookies in the oven on a Sunday. Yeah, yeah, this one for the shorty with the good hair. I hope that you having you a good year. I hope that you missing all the fuck shit. 那么好吧，本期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我们下期视频再见 ，peace。三方同城是吧？那这个就是价格有点太离谱了，然后我也正在犹豫到底要不要冲。今年的就是我把去年的复制了一下，再变个颜色。但那件衣服的确穿着挺好看的。终于可以出门了。OK。因为这个是那个秀款的那个 Fallen Banana，跟普通的不一样。啊，这样的。因为它前头不是一把到底的。嗯，这儿有分开这个。鞋子可以，这一套 OK 的，太屌了这个，对，对，正常的还行。这鞋子是必入。还有这个 ，The Soloist， 那就这样吧。这边全是 Recoveries。怎么样？
这是鞋，是马毛鞋，绿毛白章鱼，这是裤子两条，这个对 OK， 先录过这个对 OK， 然后还有之前的，之前两双鞋，这个是两双鞋，然后一个裤子，然后结余是这个，今天的战果还有两双鞋，明天再来拿吧。终于可以来吃新西兰的 Five Guys 了，怎么看好像不营业的样子。一个汉堡，两个汉堡，三个汉堡，进不去，在这里找了家披萨店，然后随便吃一下吧。一个披萨，还有这个，后面呢，这个是屁兜了，你拉出来之后呢，就直接可以去拉屎了。这条是个喇叭裤，糜烂的喇叭裤，它是两层的，外面是一层这个装饰，里面是一层裤子，然后它是这种可以看到有点弹性的。然后我的这个地方可以看到它这个大腿啊超级细，穿上就有点肿胀的感觉，然后其实我没有那么想冲。那这条裤子呢，就是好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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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人都求的这条。这条和那个白色是一个版本的。我之所以能穿25，是因为你看这个就完全可以打开呀，就打开之后你就腿围完全是自由的，所以只要腰围差不多，这个裤子所谓的女码其实也没有太大影响。这双呢是6厘米的跟儿，然后另外那双是4厘米的跟儿，但实际上穿的时候我没有觉得差别有那么大。我看看，垂下来呢，大概就是这样，可以这样放一点儿，然后整个拉下来一点，裤子这里拉一点，然后就是这样。我觉得这里啊，其实如果换成银色的跟儿，用银色包边，像规定那种银色包边，哎，那整一个气质就上来了。或者换成水晶底，那这双鞋就我觉得是绝棒的。这双我一直觉得就别人都已经冲掉了，没想到它还留着，这样的绿色的毛，小野人，小雪人。大概是这样的效果，你觉得怎么样？然后呢，哎呦，咱就来看看这个大家伙了，是喜欢的味道啊。一件一件来看，这个就是配那个丝绒裤子的大衣，秀场的一款。哎，这个领子是红色的，还挺有 header 的特色的。这条裤子呢，它就是高腰，然后而且有点吊裆，大腿很粗，下小腿嘛这里收得很窄。这大衣侧面有这个一个条纹，这个感觉是女款的。这样，哇，这个大衣好大。先来大概试一下，还行吗？还行哎，跟这个鞋子的颜色蛮配的。这个绿色，哎，这个可以，这个是绝对可以的。它是这种像丝绸一样的面料，外面很薄，随便披一下就还不错吧。对，这个就是 header 的那种，还是很随意的，但它的版型呢其实没有什么大差别，永远 header 就是那几类的。这个后来你们都懂的。然后这个有点双面穿的感觉，
然后呢就是这个紫色的马甲，扣子都有点掉，这个可能是没有出正式版本，可能只是 sample 版本。那么好的吧，然后呢就是这个 hoodie， 最经典的这个 hoodie。那还有一件就是我刚刚这里的这件大衣，那这件大衣呢是一模一样的面料，对吧？一模一样的，这个应该是2015年的 ，OK。然后我们就穿上看一下吧。上半身是这样，因为我这个得拿到很远，这样。还行哦，《黑客帝国》里面的，这样，这样挡下子弹。今天的购物分享大概就是这样，对，你们想问一下，你们喜欢这种形式的视频吗？如果喜欢的可以扣一，如果不太喜欢的可以扣二。那我想听一下你们的意见。那么好吧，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大概结束了，然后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喜欢的话记得三连加关注，那么点赞、投币、分享，三连、三连、三连。barbecue 了，刚才录的时候好像这个音频没有对准，这个音频没打开，然后录的话全都是被糊掉了，虽然你们听不到我被剪了，但是我又得再说一遍，好吧。这件 Head Recommend， 然后对，这些全是 Head Recommend 的。哇，他这个衣服有点问题啊，我直接穿到这个内衬袖子里面去了。
这사랑했던 사랑해.